绿茶是中国历史上最早出现的茶类，也是中国产量最大、应用人口最多的茶。中国生产的茶叶约有70%是绿茶，各大茶产区几乎都有绿茶的身影，福建也不例外。只是在乌龙茶、红茶、白茶、花茶的盛名之下，福建绿茶反倒不太为人所知。福建闽东的天山地区自唐代就生产贡茶，在这个古老的茶区至今依然出产品质优异、品种繁多的各式绿茶。